今天呢，我们去 BC 省的省会维多利亚小岛上去玩，是要坐船去的，因为是小岛嘛，要坐大概1个多小时的船，然后再开车大概40分钟才能到那个小岛上。最好呢是提前在网上买票，但是我前天晚上看了呢，高峰时间段9点、10点的票都已经网上都卖光了，所以就开到这边来买票了。这个船呢，每小时都有1班，开过来买呢也是可以的，就是等的时间稍微长一点。大家看前面的车子已经开始陆续上船了，那些可能就是预订票的，如果有空位置的话，我们这些现场买票的应该就可以上去，不行的话只能等下一班，再多等1个小时。还挺幸运的，8点40到这边，还能赶上9点钟的这个船，已经上船了。时间真的恰恰的，现在8点50了都。对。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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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h my god！ 难以相信，8点40到这边买到了9点钟的船票，然后上船了。现在我们下车去甲板上面。这视频拍了能上去。上来之后还发现上面还有一层，好多车子呀。这是上来之后的观光座位。这还是挺大的，大家都喜欢坐在窗户边。我刚刚搜了一下呢，这个船呢确实是挺大的，可以停370辆车子跟1600个乘客，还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船。我刚刚在网上搜说是可以到甲板上的，但是它好像现在都关了，安全起见吧。这边只等工作人员才能进去。这个上楼之后的风景应该会很好。现在船已经开动了，大概1个多小时。现在我还不知道我会不会晕船呢，一般来说有时候我会晕船。现在这个甲板好像开了，刚刚是拦着的，我上去看一下。哦，有些人可以站在外面，就是这边。在船上呢，整整坐了1个小时40分钟。现在我们已经下船了，往那个有名的理查德公园开，差不多20分钟吧。还没有这个维多利亚呢，因为它等于说这个是拉湾。现在我们已经到了这个布查德公园，还是比较有名的一个景点，说是花园呢很漂亮。门票呢是成人38块钱1张。5岁以下的孩子是不要钱的，5到12岁就3块钱。扔钱币许愿呢。
还有青蛙在上面的吗？对。太好看了，都是漂亮的花。这个100年以上的这个花园真的是名不虚传。妈咪，看那，看。哦，这个是 sunflower 吗？还是菊花？大家在排队买啥？我去看看。这个是 Chinatown， 这里真的就是 Chinatown。这个超像我们那个南京的那些小商品市场，超像夫子庙的感觉。这边居然还有我们小时候用的篦子，就是头上长虱子的那种篦子。我小时候呢就长过，还用过这个呢。那时候是在农村的时候，过暑假然后长的。这种东西真的很少见，可能在国内都很少见了。宝宝，你知道那是什么吗？那头上长虫子的时候，把你的虫子梳下来的。6点多钟，我们已经在游轮上准备回去了。回去的票呢，还是最好提前预定一下。我们在那边等大概有1个多小时，来的时候还是挺幸运的，一来买票直接就上船了。去的时候回温哥华的人还是挺多的，最好提前预订票。因为是跟我妈朋友他们一起来的嘛。他们就是想要当天来回，他们明天还有事儿干。反正也是先来探个路。我以后肯定还是要自己在维多利亚细玩的。它整个环境呢，我还是蛮喜欢的。拜拜拜 See you. Bye. See you guys later.